宽敞的环境，明亮的空间。今天时代购妈姐带大家来到高雄六合夜市附近的北方面食馆，听说这一家店可是有十几年老店的名号哦，而且在今年还开了第二家分店呢。话不多说，品尝去。欢迎大家来到我们餐馆，我们餐馆主要经营的是北方面食的餐厅，那里面除了北方面食跟热炒部分，还有各式各样的小菜。那今天先为各位介绍我们几样店里比较著名、比较多客人在点的餐点。那第一道是这道咖喱干面，那除了里面的咖喱粉是经由我们师傅精心挑选，然后去调配出来的咖喱粉，那再加上红萝卜、白萝卜、猪肉以及花椰菜，还有精特选的大卷，那调制而成。在吃的时候，除了吃到面条的 Q 劲之外，可以吃到咖喱的香味，看起来会很浓郁，可是它其实吃起来是蛮清淡的部分。那接下来这道菜是红油炒水，是我们店内的招牌之一，那是我们师傅每天手工所包制而成的馄饨，那尺寸也较市面上还要大颗，那最主要是让客人吃到里面满满的内馅以及整颗虾仁。那另外酱汁的部分是总共有调和三种我们特制的酱汁去调和而成的。当然红油抄手字面上来说的话，它是属于比较辣，可是我们在我们店里辣度是可以随客人的去做调整，也可以吃到无辣，也可以吃到大辣，那也不会去影响它本身的口感及口味。那接下来介绍这第三道菜是牛肉卷饼。牛肉卷饼的部分的话，在北方面食馆是属于必点的餐点之一。那我们这边部分的话是除了在客人点餐的时候才开始擀制的面皮，那包含到里面我们特卤掉的牛腱子肉，切成薄片，以及新鲜的葱丝，它卷制而成，它这样让你可以在口味的部分的话，会让你在吃的时候不用再另外沾额外的酱，也能吃到它满满的牛肉味道以及它卷饼的香 Q。那接下来这道餐点是黄金饼。那这是我们店里面必点的招牌之一。那这道餐点在整个高雄市是目前只有我们店才有。那除了它的手工制造过程繁杂之外，包含到从食材的选定，一开始所买的芋头跟地瓜，然后进到店里之后，经过蒸熟、冷却、调粉，然后调制炼乳以及酵母、独家的配方之外，到它整个完成到成品部分，总共要经过十多道的手续。在客人点餐之后才去做现煎的动作，那煎完之后所呈现出来的口感是属于松松绵绵软软的，那即使它放到冷掉也会变成 Q 弹有嚼劲。那这是我们来到我们店里是必点的餐点之一。那除了我们刚刚介绍这餐点之外，那我们餐厅还有许多许许多多各式各样的小菜，那部分的话有超过40种类以上。那另外来到店里的客人在内用的时候，可以享受到我们的红茶跟豆浆是免费畅饮的。那尤其是豆浆部分是我们自己磨自己煮所煮出来的特浓豆浆，欢迎大家来尝试看看。那我们还有其他的部分餐点，它是外面吃不到的，欢迎大家有空来试试看哦。